那我爷爷起那么早啊？美好的一天从早晨开始，走吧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哇，昨晚下一场雨，这搞搞的水这么深的，河水都红了，那渔网都不会被冲走的吧？哎呀，看看，还能不能找到？这么深的水也变得哇，就下一点点雨，今年还第一次下渔网呢，都搞掉了。找不到了，咋办？继续找。我等。哎，还好，还在。昨天的水到三哥的屁股那个位置，今天的水已经到肩膀了。网了一网的垃圾呀、啊！哇，全部树叶，报废了！真的是一网的垃圾。鱼还得要少啊，你看，鱼都没几条。快点，我都成落汤鸡了。收完了是吧？哎呀，这个是抓鱼，还是网垃圾呀、啊？你看我的样子，我已经变成落汤鸡了，光了头发。你还说什么美好的一天从早晨开始？是何仙姑，好不？我是被落汤鸡，我是被雨淋的一天从现在开始成了落汤鸡了。又下雨了，快点快，又下雨哦！回来回来。开开心心去下网，结果收回来是这样子的，六张网全部报废了，鱼又没有得多少呢，网也全部报废了，损失了好几百。这几张还是新的网嘛，现在却变成这样子。我都不知道我在捡鱼还是捡垃圾，你看。捡垃圾。一边捡鱼一边捡垃圾，但是垃圾还是。